啊。烤火啊！看姐姐。过来烤火。大寶，乜老妞棍買爺爺又是嫩毛啊。買爺爺跟你有關。大力士来了，那放大姐了。不急了。有什么少吃？看线啊，看这么远啊。不好。现在怎么做？要把这个水接点水先。拿那个红糖，蜂蜜。蜜糖。不是我们自家冰的。糖不可以吗？拿这个还好一点。只有这么多红糖。蜂蜜，不是红糖。你不觉得这有点像我在弄那个蜂蜜柚子茶吗？有点像。好像他们也是这样做的，好像。对呀。是加了蜂蜜，好一点。把它蒸软蒸趴就可以了。好了没有？好香哦。哇，好漂亮哦。还要蒸，还有加点水进去先。开了。哇，你拿勺子，小心看窄了。拿它进去。你看哦。爸爸吃一点这个呢。没剥干净，它就会有一点点，没关系的。哎呀，还可以。甜吗？你要不要吃一点？吃吧。还有碗呢，分点给你。不用，就给你吃的，多吃一点。你别都是我的吃了耶。热起来，这效果就是不一样。出来了，看效果多。也是汗，出汗感冒也好。我说出汗就对了。